脖子、哦、耳后、哦、头顶，请你一定一定要仔细的去清洗。扩香两拳，举起两拳，配囊一拳，以及我们的桂枝两拳，拿去啊，哎，煮水300cc之后兑水，然后你去洗澡。这样啊，就可以去改善你的体臭啊，排除你的湿气啊，加强你的代谢啊。皮脂当中有两样东西，一个叫做好、哦、棕榈油酸，另外一个叫做过氧化脂质。同时都会增加，而这两样物质呢，经过空气当中细菌氧化分解之后，就会在我们的皮肤上面、啊、产生一种东西叫二壬烯醛的物质，这个就是老人味加林臭的来源、啊、这种味道呢，它特别会从你的嘴巴，还有你皮脂腺很旺盛的区域，耳后啊、哦、腋下，甚至是一些皮肤上的皮屑里面、哦、散发出来、哦、当然啦、啊，加林臭、哦、其实有 20% 的人他不见得是老人，特别30-40岁男生也很容易有老人味、哦、这一集小黑听的是格外的用心。你是本身有这个问题是不是？加林臭啊，它不只是因为年纪啊、饮食啊、生活压力啊、哦、这个习惯啊，全都会导致这个、哦、人烯醛的产生。当然这一类的人啊，他不是因为、哦、自己不洗澡，而是因为啊自己闻不到身上的异味，甚至其实连这种味道哦洗澡都很难改善，所以啊非常容易影响人际，造成困扰。哦，饮食啊、哦、洗澡的秘诀啊、中药和穴道来告诉大家两周改善老人味加林臭的办法。来，逆转加林臭的秘诀一，叫做洗澡与保养。几个地方啦，脖子、哦、耳后、哦、头顶、哦、这些地方皮脂腺分泌很旺盛，请你一定一定要仔细的去清洗，然后沐浴乳你也尽量去选择控油力好一点的。再来，衣服啊，当然要选的是透气啊、排汗的，不然我告诉你闷着的话老人味会更加的沉重。然后棉被套啦、枕头套啦，每个礼拜尽量的去换洗，水也一定要喝够 2000cc、哦、再加上一些适量的运动、哦、虽然这些是老生常谈，但对于排除体内的毒素、调理、啊、你的皮脂腺、啊、非常的重要。然后再教大家一招啊，非常好用的泡澡方。好，准备的材料有藿香两钱、橘皮两钱、佩兰一钱，以及我们的桂枝两钱。拿去呀、啊，哎，煮水300cc之后兑水，然后你去洗澡，这样啊就可以去改善你的体臭啊，排除你的湿气啊，加强你的代谢啊。基本上哦，一周你泡个一两次。它对于改善加林臭、哦、就非常非常有效。但记得啊，你不要以为啊这个泡澡、哦、是越烫越好、哦、不用，大概去调到40度左右就好，不然啊太热、哦、不仅仅是会刺激你的皮脂过度出油、哦、造成臭味、哦、你还有可能、哦、变成一条关东煮里的竹轮、哦、然后啊你也要记得去买一些啊适合自己肤质的乳液，保湿好但不要太油的哦，这样子啊，改善干燥啊、掉屑，减少啊因为细菌产生的臭味。再来，逆转加林臭的秘诀之二，叫饮食调整。在中医上来讲啊，有加林臭的人啊，通常他的体质是比较偏向是湿热型的，所以你可以去透过饮食、哦、退火、清热、除湿、哦、绝对就是改善啊加林臭最简单的办法。哦、首先呐、啊，太甜的食物还有太重口味的食物，你尽量要少吃。哦、例如说一些甜的饮料啊、糖果啊、哦、巧克力啊、蛋糕等等，盐酥鸡、麻辣锅啊、哦、这个葱辣啊、哦、韭菜、蒜头等等，这些都是会引起你身体的湿热，只要身体废物一变多，你的体味啊，哎，就一发不可收拾啦。你可能会说，要求哎，啊，这些东西不吃，干脆直接把我送到佛光山或者少林寺比较快，好吧？既然不吃很难，那我们换一个方法哦。你记好，以下食物多吃，你的味道哦就会逐渐的清新啦。来，第一个，多吃清热除湿的东西啊，例如说一些绿豆、红豆、黑豆。哦、冬瓜、丝瓜、苦瓜、哦、这个芹菜、薏仁、山药等等、哦、这一些东西、哦哦、是可以有助于改善体味的、哦、平常一个礼拜啦，你每一种、啊、就想办法各吃一次，煮个不加糖的红豆汤、绿豆薏仁汤、哦、或者是晚上、哎、这个煮个丝瓜汤、哦、炒个芹菜等等，透过清热除湿、哦、你的老人味就会大幅下降啦。再来，第二个要多吃的东西叫维他命 C、E 的食物。
啊，因为它可以调理身体的机能，帮助你啊皮脂的一些代谢，就可以改善哦身上的一些异味啦。哪些食物呢？好，柑橘类的啦，奇异果啦，芭乐啦，海带、菠菜、南瓜、蓝莓等等。再来第三个食物叫喝绿茶哦，绿茶除了可以拿来骂人很表之外，其实它里面一种成分非常厉害，叫儿茶素哦，缓解体味哦，清除废物。但是哦，你要记得必须要喝无糖的哦，不然呢、啊，甜的绿茶哦，除臭不成，反而增加体内的痰湿啊，你有可能会更臭。再来，逆转嘉陵臭的秘诀之三叫做中药茶饮啦、啊。身为中医大使，传统医学的簇拥者啊 ，YouTuber 界的颜值担当，我们那个人家的吧？啊对啊，这个不要脸自称的好不好？啊，如果你是想要改善嘉陵臭的话，调理湿热体质，中药的茶饮绝对是最好的办法。来准备的材料有啊，菊花、薄荷、玫瑰花、陈皮、藿香，以上这些东西放在小布包里，然后我们同时拿一包绿茶的茶包，用 500cc 的热水去煮，水滚之后转小火再煮10分钟就可以喝啦。哦，当然更简便一些的方法就是你直接用保温瓶用最热的热水去闷泡它20分钟也可以，一天只要你喝一杯，改善的效果就非常非常的好。为什么呢？菊花可以清热解毒啦，薄荷可以疏风清热啦，玫瑰花可以健脾降火啦，陈皮可以燥湿去味啦，藿香芳香化湿啦，再加上刚刚讲过绿茶里面的儿茶素，我告诉你，不只能改善嘉陵臭，连狐臭、汗臭全部都给它全面的改善起来。我以前有一个这个蛮好的小学同学，他本身是油性肤质的，他痘痘一堆，耳屎都是湿湿的，平常他就喜欢喝一些酒啊，吃一点烧烤，喝一点麻辣锅，年纪轻轻的就有狐臭味，到了30岁之后，他嘉陵臭更严重啊，所以啊，害他一直单身，你知道吗？结果他听了我的办法之后，不疑有他，连喝了一个月之后，现在他交了一个日本的女友啊，每天在 IG 上面给我晒恩爱，看了之后我真的是啊，算是蛮欣慰的，那么有效，哎，真的哦，当然，但是也是因为那个日本妹啊，刚好有那过敏性鼻炎，闻不太到的关系，好，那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没，都有相辅相成，好不好？干什么东西乱七八糟？好啦，不要乱讲啦啊、哦，茶饮是绝对有效的，只要你乖乖喝，至少能够改善你 60% 以上的症状，绝对没有问题，你们试试看。再来，逆转嘉陵臭的秘诀之四叫穴道按摩，有三个穴道对于嘉陵臭非常非常的厉害啊！现在你们把它记起来，劳宫穴、丰隆穴以及曲池穴，位置我都帮你们上好啦，你们可以自己解组。丰隆穴能够化湿啊，祛痰啊，曲池穴清热解毒啊，哦，劳宫穴啊能够啊去啊调理你体内的循环，降低火气。好，三个穴道，你一天各自按摩它2到3分钟，按到哦稍微微酸就可以。管你啊什么嘉陵臭都可以改善啊，不管刘嘉陵的、林嘉陵的、陈嘉陵的、徐嘉莹也可以，因为名字有点像，好不好？全都可以按，免钱又方便，效果一级棒。好啦，以上4个秘诀你们都学起来了吗？